没人啊！你好，哎，你好，有什么可以帮忙的？啊，那个，我是来应聘的。您是来应聘的呀？那等我们戚总回来了，那个亲自面试您。戚总？对啊，那个戚明峰。我说的，他怎么那么热情？没事，他不痒，不痒，他很乖的，他专业。这是什么东西？我害怕！你让他下去！冬天，你给我等着！快！给谁发短信呢？笑这么高兴？我这是很严肃的在做一件事情。我帮可风找到工作了。哎呦，那太难得了！你这大不列颠回来的，还会助人为乐呢。哎，我一直都很助人为乐的，好不好？我以前也帮过你，你记得5年前？别能再往前倒点。冬眠，你太不靠谱了！我怎么不靠谱了 ？baby， 工作落实了吗？落实了吗？差点被一只狗落实了。baby， 冷静，冷静。我也是为了帮你。帮我还是帮你自己啊？你知道他给我找一什么工作吗？之前一直神神秘秘的不说，原来是季明峰的一个宠物学校，我差点被狗都吃了。